受到少子化影响，各有学校要来退场了。创校满20年的嘉义县道工管理学院来宣布，109学年要停招停办，教职员甲学生一个拢无要留。学校有来提拨着2000万作为老师的履职抚慰金，学生是辅导来转学。因为电影《我的少女时代》来请人的演员王大陆，就是道工管理学院的学生。虽然有明星来加持，也是属乎大环境的冲击。到这样的一个决定，我非常的不舍跟沉重。校方开记者会宣布，109学年度停招停办，嘉义县道工管理学院确定要收起来，将近1900名教职人员甲学生无要留半个。把学校能够负担的，我们来照顾我们的教职员。在学生方面的话，不属于他在校所修的一些学分，我们都去跟我们的对口学校来做一个讨论。这个消息，学生拢真意外。有点麻烦啊。怎么说麻烦？就是都已经要毕业了才转学这样。现在是球员啊，这样不知道会不会有出路。教职员真无奈，不过嘛无法度。有点太突然的一点点了，就是因为大家都有小孩啊，有房贷这些东西啦，没有先跟我们做一个稍微有个讨论。创校20年的道工管理学院，伫2007年招生时创下18分就会使入学的纪录，甚至当时范围内落水人数是挂0，都因为受到少子化的影响，就算有明星学生加持。播电影《我的少女时代》真情的演员王大陆，就是道工管理学院的学生，为主播转战到政坛的青辅会前主委陈以真，嘛伫道工教册，校方希望讲有名人做招牌，会使提悬招生率。不过，由于未堪的大环境的打击，招生不足，这是全台湾未少私立学校目前所面临的共同困境，嘛是教育部头疼的问题。